真香！竟延长烧鸡，这可不能被他发现。老公，吃饭啦！这两个你选哪一个？我要这个。你要这个呗，这个有2个蛋。不用，给你吃吧。啊，给你吃，我不吃这个。还想拿蛋忽悠我？好机会！还想吃烧鸡，吃空气吧。筷子都脏了，不能吃菜了。这个也给你吃吧。你是没筷子吃吧？逗他一下。老公，你怎么不吃啊？我等下再吃，你先吃吧。一会就吃空气吧。你吃河粉，我吃烧鸡。真香！闻空气吗？鸡蛋也炫耀。鸡蛋真好吃。一会你就笑不出来了。再逗他一下。这里面是什么啊？我看一下。哎，里面什么都没有。还真被你说对了，里面什么都没有。我马上就吃烧鸡了。他这是吃饱了吧？吃饱啦？我吃饱了，我帮你收拾一下吧。不用，你先收拾吧，你先走吧，先走开。那你再收碗啦。我来收。成功套路一个傻子。到我享用美食了。烧鸡。怎么啥也没有？